曾经说过自己1000%会选到底的拜登，现在宣布他不选了，立刻成为全球的头条新闻。亚洲几个新闻媒体在晨间新闻一播出，都选择了这条报道。今天的21号，美国现任总统拜登宣布退出2024年美国总统选举，同时他表示支持副总统哈里斯参选。除了中国大陆之外，包含了南韩、日本、澳洲。今天的晨间新闻重点都是在于拜登要退选。媒体也披露，因为感染新冠肺炎在家休养的拜登，是在这个周末先召集了2名最亲密的幕僚，草拟了退选声明，到了21号早上才通知副总统贺锦丽跟白宫官员，还有他的其他竞选团队。不少拜登幕僚都是在最后一刻才知道拜登要退选，大感震惊。而拜登的退选，美国时代杂志随即在社交平台 X 上面发布了该杂志在礼拜天的封面。从新一期的封面当中看得出来，拜登只剩下落寞的部分背影，而左边呢，则是副手贺锦丽开心的走进来的画面，跟7月1号的那一版拜登因为辩论失利被吐槽要他离开的版本相比对，是一个强烈的对比。而这样的一个封面上线短短4个小时，就已经吸引了破百万人按赞。拜登现在是支持副手贺锦丽来接棒，对此选民对于贺锦丽的出现反应倒是不一样。不过如果确定是由贺锦丽竞选的话呢，会创下2个纪录。第一，她会是美国史上首位的非裔女性总统候选人，同时也是第一位由亚洲血统的美国总统候选人。Well, for me, look, anything, my biggest thing is making sure that Trump doesn't get in the White House. So I feel like even if she was to become the nominee, I'm going to vote regardless, you know, for her. You know, but I really want to know too what her policies are. That's the big thing for me. I think they're going to be dissatisfied with her as far as a candidate unless she partners up with a strong vice president. And hopefully they'll find someone. I think it's curious Obama has not endorsed her today. I think a candidate dropping out at this late of the race is always interesting.I think having Trump run again is potentially disastrous for the country. 而现在，世界各国领袖也接连向拜登来致意。澳洲总理奥班尼斯事先在社群平台 X 上面感谢拜登的领导跟服务，之后公开赞许拜登的决定，表示拜登是以美国为优先考量，值得尊敬。President Biden deserves today, I think, to be recognized for once again.Not putting himself forward first, but giving his first consideration to being what he believes is in the interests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s he has done his whole public life. And I pay tribute to him today.英国的新任首相施凯尔呢，也表示拜登做出了对美国人民最有利的决定。德国总理肖斯对拜登的政治表达了敬意。以色列总统呢，感谢拜登数十年来的支持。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则是形容拜登做出的抉择非常艰难，但是非常的坚强。他也感谢拜登为乌克兰的自由而战。那反过来看，这是俄罗斯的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仅表示，莫斯科不干涉美国选举，让美国自己解决自家的事。克里姆林宫发言人裴斯科夫则是说，距离选举还有4个月的时间，还有很多的变数，俄罗斯的优先要务仍旧是乌克兰战争。现在拜登是转而呼吁所有的民主党人要支持贺锦丽，但是看看党内的大咖，包含像是奥巴马跟佩洛西等人，目前都还没有表态。路透社的报道，距离11月的大选剩下100多天，如果贺锦丽想要变成接棒者的话，必须要迅速取得重要的支持。而对此，政大外交系教授黄奎博说，拜登退选之后，民主党选情正上演的是权力交换，党内的大佬重要人士目前都还没有表态，其他的竞选者呢，也在台面上是在角力当中。贺锦丽固然是有缺点会被攻击，但是如果派出其他的人来选的话，面对的问题自然也不小。现在可以说是团结的共和党对上分裂的民主党。拜登退选之后，看起来民主党的选情目前正在党内权力的交换，特别是贺锦丽为首的一些积极想要夺取大位的这些单位，他们可能非常的希望拜登、奥巴马，甚至过去曾经角逐过总统的像希拉瑞等等，都可以发表支持的声明。可是目前看起来，只有拜登在声明里面可以读出来他支持贺锦丽继续竞选总统，但是呢，
其他民主党的党内的大佬或者重要的人士，特别是洞见观瞻的，看起来都还没有表态。这是不是民主党内一些暗潮汹涌，除了贺锦丽之外，其他的可能的竞选者正在台面下的角力？我们当然不得而知，但是这是一个可能的现象。另外，拜登退选之后，川普他对于民主党的攻击必须要调整他的策略。过去都是攻击拜登的老，或者是狡猾，或者是健忘，或者是健康不好。但是现在遇到贺锦丽，贺锦丽的政治的弱点当然是第一个，他在副总统之前的从政经历，特别在加州，相对而言他不是那么的政通人和，他会有一些政治上的攻击。第二点就是贺锦丽在副总统任内帮助拜登进行了一些边境的开放，甚至呢对于移民进来到美国也是由贺锦丽作为一个跟拉美国家主要的一个谈判者，这是拜登亲口说的。所以当美国对于非法移民的反感相对升高的时候，还有当贺锦丽过去在加州一些从政生涯他的这些过去被攻击的点再被放大的时候，我想这就是共和党川普他们会在从今以后继续对贺锦丽下手的地方。当然如果民主党派出了其他人的话，那么这些人不只是在总统的候选竞选上面必须要花更大的力道争取到这个候选人的位置，而且他们在过去大部分可能会是州长，在州长任内他们的一些经历是不是够服众望，还有是不是具有一定的全国知名度，那这些呢都还不是共和党他要考虑的问题，而是民主党内必须自己要考虑的问题。换句话说，共和党现在可能是以逸待劳，一个团结的共和党对战一个分散四分五裂的民主党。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